草布王瓜是名土瓜，钩老鸭瓜、马蝶瓜、赤宝子、野甜瓜、狮姑草。公共区，气味根苦寒，无毒，子酸苦平，无毒，主治小儿发黄。用王瓜根生导之，每服三盒，服三次即可见效。黄疸变黑，用王瓜根导之，清晨温服一小升，五克黄水从小便排出，如未排出，可再次服药。小便不通，用王瓜根导之，稍加水，以竹筒海外侨胞药入尿道。大便不通，用上方吹入肛门内，乳汁不下，用王瓜根为末，每服一钱，九送下，一天服二次。乳汁不下，用王瓜根为末，每服一钱，九送下，一天服二次。月经不利，小腹胀痛，带下或一月两次月经，用王瓜根、芍药、桂枝虫各三两，共研为末，每服一匙九送，一天服三次。此方名土瓜根散，反胃土食，用王瓜稍存性，取一钱加枣肉，平胃散二钱，九送下，筋骨痛。用王瓜子炒开口，盐为末，每服一钱，九送下，一天服二次。大肠下血，用王瓜一两，稍存性，地黄二两，黄连半两，黄盐为末，加蜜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米汤冲服三十丸。